接下来再看第二，三种精进。三种精进简单的说是身精进、口精进、意精进，因为我们有身口意三业。比身口精进，以心来推动它，这个叫前行。比如说今天下雨了，突然呢你觉得啊，礼拜天了，我要不要去上佛学班呢？有时候躺在床上，哎呀，一个念头告诉你去吧去吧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另外一个呢说不用啦不用啦，睡饱一点嘛，睡饱一点，你平常精进现在休息一下没关系。你就会看到你自己正念跟妄念也在打仗，这时候呢你就要有正念提起，生命很短，我应该去，对不对？所以以心来推动你，身口意是以心为这为前导的。略说有三种服饰，若身与服饰相应叫身精进，待会我会解释。口与福，福报就是利益众生相应叫口精进。意念与利益众生相应，有福报相应叫做意精进。再看第二，三种精进偏重在自利上而说。第三，二利精进呢，就以自利还利他同时。请看经文48页第12行，又于若自利同时也利他这样的善行当中，身就非常的矫健勇猛的往前走，这个叫身精进。口很精进，口健行，健就是健康，行就是行动有实践，这叫口精进。意健行叫心精进。好，各位来介绍看很多，我今天准备了很多照片啊，我每天呢都希望给大家法喜。好，请看介绍身精进，这是西藏的喇嘛大礼拜。你看我们身不要造杀盗淫妄酒，我们身不要空过，西藏是必须要做大礼拜的。大礼拜叫五体投地，好，一个头两个手跟两个脚，这样啪嚓要带下去，不是拜三拜，要拜十万拜。各位莲友，这叫身精进。接下来你看西藏的出家大礼拜，在家居士他也大礼拜，因为在家居士觉得说我不能出家，就是我今天福报不够，所以我人很丑陋，我在一个在家居士除了工作做完了哈，我生活处理好又应该好好的修持，所以在家居士他一有空就会大礼拜，不管小朋友也拜，老大人也拜，老人也拜。你看他拜下去，接下来站起来拜的时候，当然他有念偈颂，念三皈依的文，也有念佛，也有念咒。你看接下来他要做大礼拜。这个老太太70几岁，我在达伦萨拉碰到她，她红光满面的，她看到我，当然西藏人，她讲扎西德勒，然后我跟她讲一句确让姑苏德波音贝，就是你好吗，其实我藏文普普通通而已，她很高兴啊。然后我跟她讲贝要不读要不读，然后就是非常好非常好，她就继续拜。那她拜的时候我很感动，我就拿相机咔嚓咔嚓就炸了。你看她的生命没有空过，她不会坐那边呱啦呱啦呱啦跟人家讲八卦，他手里呢就拿念珠啊，他是真的很微笑，很慈祥很慈祥的脸，虽然脸上的皱纹啊，但是你觉得那个皱纹是全世界最美的表情。为什么？他身精进，心也精进，所以这是西藏的大礼拜。口精进，西藏的喇嘛一有空就坐下来会念经，我们呢也会念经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。对不起哈，这是真话吗？对不对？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而且我每天会课都要听很多念很多经。当然这是开玩笑，所以可见我们的口啊，不要去造恶业，口你要讲一些有利益别人的话，就算你讲不讲佛法的话，要鼓励别人的话，不要去伤害别人。你这嘴哦，你知道我刚学佛的时候，我为什么会吃素呢？我就看到打佛七的时候，大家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那时候我在家，在家我去打一次佛光山的禅期，我打到七回来吃，我就吃素，我就吃到肉我就吐了。为什么？我在打念佛的时候，阿弥陀佛加持让我觉悟到说，众生啊，吃肉的也是这张嘴，吃素的也是这张嘴，造口业的还是这张嘴，说讲经说法还是这张嘴，可见这张嘴是空性的，看你怎么用。
结果回来以后呢，我就吃素了。刚开始我妈妈不相信啊，她说煮了一碗饭给我吃，我一吃就吐了。然后她说干嘛？她说你要做仙啊？我说没有啊，吃素很好啊，我吃了7天的素啊，因为我在佛光山那时候做义工嘛，对不对？吃素吃得很欢喜啊。然后呢，后来第二天呢，她又拿一个西瓜给我，我一吃又吐了。她说哎呀，你已经不食人间烟火啦。结果打开冰箱，原来什么呢？我妈妈呢，一格是买西瓜，下面全部是葱跟蒜，闻到那个味道我就吐了。结果我妈妈很紧张哦。第二天呢，第三天她就故意考验我，她在我吃饭的地方，我自己吃素，她滴一滴猪油里面，看你吃不吃。我说妈妈，你这是恶念，要忏悔，不可以这样。然后她说，哎呀，我关心你啊，对不对？你吃素啊，这么瘦瘦。我说吃肉的也有瘦瘦的啊，对不对？那你说啊、吃素的也有很圆满啊。当时我举谁？星云大师，很圆满，像弥勒菩萨啊。你看大师很健康啊。我妈妈就讲不赢我，好，所以我们的口啊，可以造无量的功德，也造无量的罪业啊。所以各位不要常常念“家家有本难念经”，多念佛经吧，对不对？你看西藏的喇嘛，这是在达伦萨拉拍，他一大早起来呢，他就在每天念经，甚至西藏的经文是要用背的。下一次我要要求你们开始背《普贤行愿品》。接下来《易经境》是什么？听好，心中真正的发愿与回向，这叫《易经境》。比如说你想想看，你好不容易到了寺庙来，对不对？你拿了一盏灯，或者你拿了一支香，你是那时候起码那一秒钟你的心是清净的吧。你看到佛菩萨很恭敬，问题是你要怎么保持你这个意念呢？让它常常的清净，就是要常常的发愿与回向。你可以点灯点香，供花香花灯果烛，那时候为了利益众生而发愿，发愿那一刹那叫做易精进，这一点大家要学。可是有很多莲友是在寺庙发完愿完，水果收回去呢，哎，易就忘记了，这要加油。第二个，到了圣地或是佛堂的地方，不要忘了要点灯，这是我们在达伦萨拉的时候的大昭寺里面为所有的众生点灯，我们也共修了。接下来你看，在当场在那边做的工作人员，他每天也是易精进。为什么？为别人准备东西。像各位的所有每天讲经的时候，海印古寺的全部护法人员，对不对？也是身精进、口精进、意精进，对对。但是你要训练，随时随地你都要身口意都要精进。最后，意精进要像莲花出污泥而不染一样。不要说在佛堂里你就精进，出了佛堂到了公司，哇，佛法这三宝都忘光光的，这表示呢你的意精进还不够。所以发愿与回向，所以佛门常常用莲花来比喻出污泥而不染。好，在这里精进，好，先看一下，我要多说几句哈。西藏佛教呢就要很认真修持，各位莲友我把它打下来，他要修四加行。各位莲友，你不管是在海印古寺或在其他道场，很多莲友都很欢喜来做早晚课，这是很好的。可是我要告诉各位真话，早晚课是从佛教传到中国，中国有很多很多的出家人住在一起，就像管理军队，1000人、2000人、3000人，这么多人在一起，若没有规矩的话，大家是会很混乱的。所以丛林才会有住暮鼓晨钟，晨钟暮鼓，这叫早晚课。佛教徒能够做早晚课是很难得的，但是老实跟你说还是不够的。新加坡的莲友，我昨天说忍辱要精进要学习，今天精进波罗蜜呢，你们更要加油。注意听，西藏佛教的人认为一生最重要要出轮回，轮回要累积福德资粮，否则福德资粮，所有的福德资粮，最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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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功德是什么呢？我什么钱都没有，我什么都没有，可是我认真的修行。就像刚才放的幻灯片，一个老太太每天大礼拜，每天念 Om Mani Padme Hum Om Mani Padme Hum， 她没有钱啊，可是她身口意很精进，她是可以证悟的。可是呢，我们东南亚的国家是大乘佛法的国家，非常好，
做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进，做慈善事业、圆游会、做义工，做很多很多的都很好，我但赞叹。但是注意，不要做到很多，最后你却 lost in the ocean， 在大海中迷失了。迷失了什么呢？你忘了你的身口意要精进。再讲得更白一点，你坐在寺庙外、寺内外、庙内跟庙外，你忙得啊，脚跟都不着地啊，一天都没吃饭，这不见得叫精进。精进的定义是在身口意与善法相应，与觉性相应。所以各位莲友已经做了早晚课的人很好，要再加油，多定一点功课。你看看人家怎么定功课。第一，西藏要大礼拜十万遍拜佛。所以我的建议北传佛教，第一个，你一生要拜佛拜十万拜，请各位写下来，真的，加油啊！哎呀，你说，哎呀，师父，这样的话下次不请你讲经了，那也好，那我就闭关吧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自己也拜哦，我还拜哦，我也拜了很多佛，对啊。佛教徒北传佛教，注意，从印度传到唐朝的时候，我读过佛教史，中国唐朝的时候八宗都有出历代的祖师啊。可是中国佛教啊，广大的菩萨行，因为宋元明很多兵荒马乱啊，每一代都有出高僧，可是历代的高僧一生的生命都在勇猛的精进修持。常常有人说我们现在要怎么弘扬佛法，对不对？做各种事情都是弘扬佛法，与菩提心相应。有人说要读文武百官，佛教才会兴盛。有人说呢，阿公阿婆呢要度很多很多的众生，也要让他兴盛。有人说要多做一些佛教广告，有人说要多做一些杂志。听好，这些都很好，但是这都是外在的东西。真正呢，你的根本是什么？假如有一个人，新加坡莲友真正证悟而开悟，真出地欢喜地菩萨的话，出地欢喜地菩萨可以震动100个世界，见100个佛放光，你可以神通自在游虚空100个国家、100个世界、不是指地球的国家，是恒河系的100个国家。新加坡要是出一个证悟的菩萨的话，所有的众生都得度的。所以我认为真正让佛教兴盛是什么？你先证悟成佛，你就不怕度不了众生。现在你要度你的爸爸妈妈很难啊，他才不听你的嘞。你要度你的朋友呢，他有他的想法。你要度你的小朋友呢，小朋友跟你变啊，你还是度谁？你先度你自己吧。但是你不要忘记菩提心，所以你要很精进。拜佛有很多好处，第一，忏除业障；第二，佛教最好的运动；第三，你可以让你身心都很健康。尤其很多老菩萨，少吃一点补药，多拜一点佛，你的身体就会很健康的。注意拜下去的时候，眼睛要打开来，不要闭起来，闭起来它的血气会冲到。第二个，西藏念金刚萨埵百字明，哎，这就是忏除业障，也就普贤菩萨的化身。那我觉得佛教徒应该念10万遍大悲神咒，一天念108遍。你不能的话念21遍，你算算看，108遍你要念几年呢？要念10年。可是我讲一个真实的例子，我这次讲经完就要去巴淡岛讲经。巴淡岛呢，哦，不对，对不起，对，巴淡岛讲，对不起，新加坡有一位莲友，对，他没有来，这次没有来。在我从2003年呢来讲经的时候，他就真的念了10万遍大悲神咒。他在梦中，他真的就见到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放光加持他，他整个人红光满面的。所以你相信我吧，你真的要去做佛教，最后不管你读多少、听多少、讲多少，戒定慧闻思修，最后要去实践，实践才会有力量。你要改变自己，你才能够感动别人。第三个，西藏佛教叫修曼达拉供养，是要修曼达盘，意思是说众生没有福报，他要结这个曼达拉手印，然后不管想四大部洲的这个供养一切诸佛菩萨、上师本尊护法。这给我们启示，你应该发愿今生做10万遍的善行。就像《安世全书》《了凡四训》里面有没有？他不是做了1000善、2000善，还有3000善。当然，这个不可以叫执着，这个是鼓励你自己不要懈怠。
你问问你这辈子你做过多少的善行，有人算一算了，大概没有十几条或五十几条而已，应该做十万遍的供养跟善事。所以西藏人啊，为了一个凡夫一生做不到这个十万个供养，他做什么呢？做佛像，叫擦擦，拿一个这个福建人常常用那个木板，有没有两个木板这样夹起来，就是乌龟饼啊，龟饼啊，有没有红糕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对不起，就是用那个糯米做的红色的，里面放那个豆沙，对不对？你这样一夹起来不就有一个龟饼吗？是不是啊？你们怎么讲？安菇贵啊，对对，对不起，我太久没吃了，所以忘记了。哎，我不是要吃啊，你不要明天通通送安菇贵的。你们莲友有时候很可爱，很爱师父啊。师父讲一句话，哇，明天全部安菇贵都送来，那不是这个意思。那我要开佛教文物店，不是这个。好，安菇贵的意思，西藏人就是做那种西藏的安菇贵的木板，然后他刻佛像，然后呢泥土就塞进去，这样一夹一个，就是叫擦擦。他做什么？十万个佛像。这个就是他累积功德，他一心一意就在做佛像，所以他念念都想佛，这也是累积的功德。还有西藏人很喜欢磕，大家最知道叫 Mani 石，磕 Om Mani Padme Hum， 有没有石头？这个大家都看过的，所以这要修十万遍，累积你的功德。接下来上师相应法是指上师，你的上师是什么？比如说黄教给鲁巴的话，他的上师是宗喀巴大师，他有宗喀巴大师的咒，他的仪轨要念十万遍。那假如是白教甘玛巴啊，是甘玛巴千诺，他是观世音菩萨的化身，他有仪轨要念十万遍呢。所以各位莲友，我叫你念三千遍，还是 discount more discount， 你才知道。所以注意听，昨天有个莲友问我说，师父西藏是一生成佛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他真的很精进。假如这个四家行你要真正修的话，在家居士修起码要五年，最快要三年，三年到五年，而且还没有工作。那西藏的喇嘛他们闭关了一年就全部修完了，所以人家是真的很精进。好，一天只睡五个小时，早晚从早到晚精进，这一点我觉得北传佛教徒啊要加油加油。中国唐朝的历代祖师啊是非常了不起，举一个例子，智者大师，对不对？你知道吗？他一天念一部法华经啊，他一辈子啊念了呢70年呢、啊、法华经都没有中断，所以人家能够开悟啊。各位，你有没有念过7个星期啊？所以新加坡的莲友，下次会客的时候不要跟我在念经，要有问题问我，我愿意。还有不要跟师父呢 discount， 每一次都要跟师父讨价还价，好拔河一样，去年拔一次，今年又再拔一次，这样很难成佛的。我是很感动，你们想学佛法，想精进佛法，可是呢我觉得你们不太清楚到底怎么精进。身精进，口精进，意精进，至于你所做的义工善行、捐钱捐款，那都是你修福修慧的成佛之粮，很好，但是还是不够。出家人在寺庙里除了早上念经晚上念经之外，也要自己定自己的功课。所以以西藏佛教第四类的上师相应法，第四类我要建议大家要读诵大乘，读诵大乘，这是我的建议哈，做参考。第一，念普贤行愿品3000遍，为什么呢？西藏人在普贤行愿大法会也念的是普贤行愿品呢、啊、为什么你们就不相信我呢？华严经是经中之王，忏除最多的恶业。最近一两天都有很多莲友跟我说，师父我家人生病，师父我没有工作，师父我没有福报，师父我们家不和，怎么办？还是一句话，念普贤行愿品。我从2003年一直讲到现在，相信的人做了，不相信的人还是不做。我明年讲，我还是叫你念这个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念过，它有无量无边的功德。普贤行愿品讲，对不对？你只要念一句一记啊，在蒙山师之里面讲，若人欲了知三世一切佛，应观法界性，一切唯心造。一手记诵，很虔诚的念三遍观想，地狱门就可以打开啊。何况你念普贤行愿品这么多的经文跟偈颂呢，你也不要再去想，哎呀，有没有一个更有效的，有没有一个更快速的，有没有一个更简单的。我告诉你，普贤行愿品呢
念三十分钟而已，我就不相信你一天当中就没有三十分钟。你不要自己骗自己啦，你一天都有三十分钟 shopping， 你为什么会没有三十分钟念经呢？你看那个瓜皮呢，都可以看三个小时啊，或两个小时啊，早上播一遍，晚上还播一遍。你看，我都知道啊。所以你真正要想，轮回真的很苦，我就是没有福报。佛已经告诉大开方便法门，任何一部经、任何一个咒、任何一个佛号都有无量的功德，你念不念呢、啊？我自己修净土，我跟你说，不好意思，我很少讲，我自己一口气曾经念过300万遍阿弥陀佛啊。我修西藏佛教，任何一个灌顶我都念30万遍、哎、我不会像你们这样灌了半天都不修的。我莲师咒念过30万遍，文殊咒念过30万遍，六字大明咒我也念过100万遍、哎、所以我讲的时候我有感动别人的力量。真的吧，你们各位要出轮回就要相信法，不要东抓西抓，东抓西抓，念一念没什么效，念一念呢，哎呀，明天又说那个比较有效，那个呢，明天说那个方法比较效，你干嘛再找十全大补丸呢、啊？没有，所有的佛法忏除罪业最强的是普贤行愿品，第二个他发广大的菩提心，第三个念这部经一定往生极乐世界，弘一大师就是一个例子嘛。为什么你不相信呢？总是要相信一些三世因果的，对不对？第二个，3000遍普贤行愿品若念完的人有，恭喜你，继续念。像我现在，我虽然这么忙，我跟你讲，啊，各位法师知道，我住在这边，我这7天讲经、8天讲经，我都没有出去啊。我早上就是每天念经、禅修、准备讲义，下午会课，晚上为你们讲经，哎，我很欢喜啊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地方就像净土一样，我很欢喜。假如你念完普贤行愿品，所以我每天还是自己念呢、啊。为什么呢？我想轮回真的很苦啊！我这一生能够为众生做多少事呢？我不知道。我们能活到80岁，我也不知道。我继续修啊！对，如果说我若我活过超过80岁的话，我跟你讲，我90岁的时候，我每天还是为众生讲经的，苦口婆心劝你，因为我自己做过20年，我真正知道它有力量。所以听经闻法只是给你信跟愿，听好，信愿行，行还是要靠你自己。有些人连有听到说，哎呀师父你很慈悲啊，你帮我回向吧，可以，我念你却不念，那就没什么力量。我念你也要念，所以我的名单回向你知道多少吗？越来越多，对不对？我很乐意。有些家人过世了，有人呢家里呢遇到幽冥界众生障碍了，有些呢中了蛊了，被人家下毒了，我都很愿意帮助。可是你要自己念才能够真正改变业力。若普贤行愿品念完了，第二个阶段请念法华经28品，法华经比较长啊， discount 1000遍就好了。第三个念华严经，我待会解释我为什么要选这些经论。第三个华严经有10地品是非常好，大乘菩萨道不但是我们这处讲的6度波罗蜜，事实上它有10波罗蜜跟10地。我在基金会讲过10地经论，所以目前还请商业经社的干部在编10地经的读诵本，将来我会做好。我也知道新加坡莲游呢需要汉语拼音，我也会找人做汉语拼音。华严经功德力很大，所有的菩萨是超不过10地，所以要念3000遍。接下来要介绍维摩诘经，维摩诘经也就是我法华经讲到一个段落，下一个我为新加坡莲友介绍。你放心，我知道怎么去教你们。我以前是老师，我也是佛学院的法老师，我也是法师，我知道你们修到什么时候要教你，但是希望你跟我有缘，也欢喜不辞千里迢迢来听经的，我讲了你要去做，不要右边听左边就忘记了。还有一些莲友是师父说的，师父讲10个重点，他只选2个，8个当作没听到，那这样很可惜，你不会进步，这叫我执与我见。假如你真的修行上有困难，我有单独会客时间，我都会不疲不厌地鼓励你教你，但是呢你要有长远心。所以维摩诘经是讲什么呢？讲在家出家都能成佛。
还有讲净土，他的净土是唯心净土，还有文殊师利菩萨跟维摩诘居士来两对表的，叫做不二法门。什么叫不二法门？直指心性成佛的法门。他也讲到部分的般若经，那维摩诘经有很多的英文翻译，中国翻译有鸠摩罗什大师、玄奘大师跟真谛三藏，所以这个经文我在整理，我到时候会整理成像《法华经》《安乐行品》跟《如来受量品》一样供养大家。我将来会讲《维摩诘经》，《维摩诘经》有14品，比《法华经》短一半，所以要念3000遍。你慢慢的，你才知道，原来哦，心静则土静。尤其是很多很多莲友，动不动呢就遇到鬼、冤冥界众生，听到什么声音，听到什么颜色，你要多读《金刚经》《心经》跟《维摩诘经》。这是释迦牟尼佛在佛教里面留下一把最后的锋利宝剑，斩断众生的烦恼。外道没有办法解决给你的问题。你今天到什么文殊宫啊，或是呢准你们叫四马路观音庙啊，或是道教的呢，帮你呢拿支香，前面念一念，后面念一念，上面念一念，下面念一念，回去3天以后你会再来的。那个没有解决的。真正的解决是什么？心中要知道一切的无我跟空性。那时候魔来了，他看到你都会顶礼，他想，哎呀，这个佛弟子太了不起了，连我魔啊都还有这么多执着。可是这个圣弟子啊，佛教徒的佛弟子，他知道般若波罗蜜啊，知道吗？所以魔不从外面来，从你心中的妄想烦恼跟恶业来。所以维摩诘经念3000遍。接下来一呢，各位都喜欢念金刚经，你有两个选择，小品的这个般若经都是鸠摩罗什大师翻译的，我们也在整理，小品的只有10卷，念3000遍。若你选30卷中品般若经的话呢，请你念1000遍。最后假如你要求生极乐世界，念无量寿经3000遍。无量寿经3000遍，我3年就念完了。假如你是优修药师法门的人，我建议你念药师经3000遍。你念到最后就临命终的时候，药师佛跟日光菩萨、月光菩萨跟八大菩萨跟12药叉会亲自来接你的。若是你要上升兜率念愿的话，你可以专门念法华经，因为法华经会上升兜率内愿。所以各位，这个才叫精进波罗蜜。你想想看，一个人假如能够花50年学习佛法而开悟，这是叫做下根性的人。我曾经去查过中国的历代高僧祖师《高僧传》，以前我还没有出家之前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我很喜欢看《高僧传》，有一套《高僧传》5册，我每天晚上看到1-2点。那时候我白天教书，我当老师，晚上呢去听完经讲完回来，我每天都有功课。我学佛20年，就算爱在家居士25年了，我25年我做功课从来都没中断呢。我25年每一个月我都读很多很多的书啊。你以为师父呢一生来就会讲经的、啊、我也是很努力的学习的。其实我不是很聪明的人，我是中等根性的人，但是我真的呢听到佛法讲要精进波罗蜜，我就真正鼓励自己要很精进。我每天早上起来呢，我就会想一下打坐今天要做什么事，列一个呢 list，列一个 numbering 1、2、3、4、5，什么东西最重要？想一想，今天这个吃饭不重要，划掉嘛。第一个跟第二个最重要，都是先把我的功课给做完了，因为我想要出轮回，我不想要再回来受生老病死的苦。轮回是真的很苦，可是你想要从轮回当中得到解脱，那你就要问你自己有没有成佛的资粮。最精进最精进的就是身精进拜佛，口念佛念咒，意精进发愿读诵大乘经典。纵使你要去西方极乐世界，你起码也要念无量寿经吧。而且3000遍念完的人继续念，念到临命中最后一口气。讲这个数字听好，不是执着，只是给大家几个第一个用意。第一个要有一个目标，我们凡夫没有目标是不会努力的。
举一个例子，你现在在新加坡，尤其年轻人，你找到好工作，你就要想买政府主屋，你想要很多钱啊，那你就要算一算，我可能要努力5年、7年，甚至到10年，都要很认真工作啊。你说不认真工作，我问你，房子会突然崩起来就属于你吗？不会的。所以定功课是第一个要有目标，第二个要有精进波罗蜜长远的心，不是三天晒网一天打鱼。第三个，对治你的懈怠心。好，讲到长远心，真正的听经啊，也不是像现在这样，这次讲座虽然8天，听完以后你真正要听经，你可以上网。我公开回答一个问题，大家都会问说，师父你走了以后我们怎么用功，你自己想，注意听，你一天有多少时间？有些老菩萨已经退休了，有些没有工作，你的时间较多。假如你是上班族，下了班以后你洗完澡吃完饭，你要想你一天当中你有多少小时。假如你有2个小时或1个小时都好，注意听，我用1个小时做比喻，就半天要听经，要每天都听经，不是呢三天晒网一天打鱼的。听的时候法喜充满，师父不在的时候你就呢又不到轮回道海，大海去哪里轮回了。我现在为了帮助现代的，我所有的经都上网了，你都可以天天听啊。在中国大陆很多人一口气也入菩萨行，他听了3遍，他非常感动，就念普贤行愿品啊，他 email 来啊，我们都知道啊。所以学佛是为自己，这是最公平最稳当的，你不是做给别人看。所以你要半个小时听经，因为听经你才会有法喜，法喜以后你就不会懈怠，你就会昼夜精进，还有听经你才会有智慧去判断真假。从各位很多的问题当中，我可以看得到各位很好要佛法，但是各位都不太有智慧，这是真话。因为我们都还没有成佛，我们都在学习，很多问题你都不知道它的道次第在哪里。佛法浩瀚如海啊，所以你应该半个小时听经，半个小时接下来做功课。你要念普贤行愿品，就好好念3000遍，不要再跟我打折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你想念法华经，就好好念法华经。你要念个半年跟1年，你就会知道，哎呀，开始啊就有力量了。我讲一个我丑陋的例子给你听。我刚开始呢遇到我师父的时候，他叫我念无量寿经，我也是很难度的，我不太相信说一部经这样念了哦就有功德，每天念什么。我师父是苦口婆心劝我，然后呢讲经也劝，私底下也劝，最后呢我师父也骂我，对不对？因为我跟他，我在家居士的时候苦口婆心劝我啊，对不对？他说，他那时候我熟悉你叫盛老师啊，盛老师你很聪明，你很有智慧，但你承认你心中还有烦恼吧，修烦恼啊，要净化你的烦恼，念经读诵大乘是很重要。我师父讲经也劝，讲善财童子贪嗔也劝，苦口婆心劝，最后有一天我师父就说，那你干脆就给我骗一次吧，你念念看再说吧。然后那天我掉眼泪了，哎呀，我的师父呢，老法师啊，对我这么慈悲，我就说好吧，我既然要拜他做师父，相信他，我就念吧，我就真的念咯，我就开始答应3个月不中断了。我就白天工作，晚上回来我就念经，开始念，念了1个礼拜以后，我开始觉得有变了。什么变了呢？妄念比较少了，梦境呢不会乱七八糟了，你的心啊也比较好了，脾气也开始改了，嘿，我觉得整个身心就变了。套进你们现在讲，就是磁场能量通通都变了，你们最喜欢这些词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发觉呢，以前我做好事还会被人家骂，现在呢被大家看到我都很高兴了，我就知道业力在转动了。所以我相信佛法有用，我就继续念，我一天呢很精进的念，甚至我出家以后，我早上起来啊一直念，我一天可以念7遍无量寿经。哎，各位莲友，你呢？加油吧。所以我就相信我师父的话，我念完半年以后啊，我真的很精进，我相信师父。为什么？读诵大乘是忏除众生最好的业力的方法。举一个例子，我举给你听，你们现在看 DVD 跟 VCD， 放 DVD 跟 VCD 磁头肮脏，是不是要买一个 CD cleaner， 对不对？你卖卡带啊，对不对？磁头听听久了那个卡带脏，是不是要买一个清洁带？读经就是这样，每天呢读的时候，就像呢录影带在清洁你心中的袋子。你从早到晚，你若不读经的时候，你一定打妄想啊。
你不念佛不念咒，你一定念什么？念贪嗔痴嘛，一定的。但是你在念经的时候，当然刚开始会这样，看这里会两条线，有时候念佛的时候念经的时候很清楚，有时候妄念也会有，有时候妄念很强，有时候呢是两个叉叉叉叉叉一直念，对不对？有时候呢你念呢一下心很清凉，继续念。当你妄念起来的时候，你就专注在经文上，大声一点念给他听，过了一分钟以后妄念它就不见了，因为妄念本来就是假的，但是你没有办法控制你的心。所以各位，纵使在海印古寺，你若真心要修，你要念3000遍药师经，你才会产生力量，对不对？你要念华严经、法华经、般若经都很好啊，但你不念的话，你的心中没有力量。所以当我这样念完以后，半年以后呢，我真的相信我师父，我勇猛精进，我智慧也会慢慢开。以前我看不懂的佛经啊，我真的看懂了。我师父讲很深，什么缘起性空啊，真如不二啊，什么呢，轮涅不二，我以前听不懂的，我开始听懂了。为什么呢？你的心清净了。套句神鹫大师讲，身是菩提树，明镜亦是台。身是菩提树，什么？心是什么？对不起，突然想忘啊。不是神鹫大师说的。身是菩提树，心如明镜台，时时勤拂拭，勿使惹尘埃。你的心为什么要来共修？为什么来学佛法？释迦牟尼佛他就是时时勤拂拭啊。佛在世的时候他就讲经嘛，教化弟子，圣弟子听完经托完钵以后就背经，还有禅修嘛，他就做这样的事啊。可是佛法很兴盛啊，一个一个圣弟子都会正果啊。所以我认为真的要让佛法兴盛，是要我们北传的佛教徒，你不要在乎人家骂你，哎呦你是小乘人，你自己有菩提心你就好好修。真正看过高僧传，真正年轻开悟的呢，我告诉你，10年跟20年他就开悟了。他就什么叫开悟？生从何来，死从何去，他知道了。中等根性的要30年，下等根性的要50年。各位，假如你花30年念一部经，念到最后呢，假如呢你见到了释迦牟尼佛，假如你 要去东方药师净土，你看到药师海会来接你，或是你想去西方极乐世界，你看到极乐世界来接你，你不觉得这一人生才是最有意义的吗？世间的东西都如梦如幻的，没有一样东西可以带得走的。所以结论是，你的生命精神是很宝贵的，你应该勇猛精进。好，今天讲经讲到这里。好，因为一个时间段落，下面呢是丁巳菩萨道的精进，明天再说。好，我知道大家今天心中很大的震撼，师父呢这么多的功课，没错，为利众生愿成佛，所以今天讲到这里。好，我们回答问题。师父，我的同修，当我们在一起佛堂念经的时候，我都会看到她，她是女众啊，在念经的时候常常会泪流满面。我曾经问她为什么会这样，她说她也不知道，她说听了经文就想哭，那哭到现在呢，她已经哭了3个多月了啊，这么会哭啊。但是每天呢都不停地流眼泪，我也曾经找过许多师父帮她解决问题，想问个究竟，至终还没有遇到高手啊！其实我也不够高手，这个很简单。他是为什么流眼泪呢？听好，这叫善根发露相。就过去你是佛弟子，现在听到佛号的时候，啊，你会哭。有时候听到大悲观世音菩萨或打佛七的时候，或听到本师释迦牟尼佛的时候，你是哭，这叫善根发露。但是今天讲空性，注意听。第二个建议是，不可以常常哭，哭。本身是悲心没有错，但是常常哭，看这里，我的手常常哭，我抓着这个手，你会变悲魔。当你死掉的时候，你会变幽冥界共生，然后你到处去飞，你到处去哭，这点要小心。所以没什么好哭的，就告诉自己哭够了 stop。 为什么呢？因为过与不及都是不好的，过与不及都是不好。讲般若波罗蜜最重要的龙树菩萨的告诉你，要中道第一义，什么东西都要中庸之道，
释迦牟尼佛修行的时候，苦行也是不能解脱的，但是你放逸你的身心，你也不能解脱，你要有中庸之道。所以第三个给你建议呢，请你这位莲友叫他念般若心经21遍。你常常念般若心经的时候，你就会升起空性，他哭他就会中断。假如他愿意念金刚经就更好。下面一个问题也是你的问题，师父，我建议各位哈，你们的很多问题是很好，但是你们问问题的时候，我有个建议，时间很宝贵，因为大众人通通在这边听，你最好先问我讲座里面有的问题，六度波罗蜜跟修行上有的问题。有些的莲友问的问题问得很远，我不是不愿意帮你回答，而是我觉得不在这个讲经的范围。假如你的问题是很私人的，请你会客，我会很有耐心跟你解答。师父，我的问题是，你对凡人身上出神的现象是什么？出神根本不是佛教，我要先说，佛教是不讲 出魂的，出魂的只有道教讲，还有一贯道会讲，还有其他印度的其他的宗教也会讲。所以我还是回答你的问题，比如说你看到他的时候，他出神的时候，他身体上出神就出现一个龙，你觉得出现一个爪子，听好，是你的幻境，他身上没有龙。另外当他出神的时候，你就觉得他像七仙女一样，是七仙女的样子，那也是你的幻境。甚至呢，你觉得呢，他有时候端坐的像一个菩萨，其实他不是菩萨，他只是他的佛性显现的。所以答案呢，是告诉你看到别人出神的时候怎么办，不要执着。因为你执着，听好，看这里，假如你出神，你执着，哎呦，有个鬼来咯，你看他开始吸我呢，你知道吗，他放光哦，他教我佛法，这个佛法是没有人听过的，你着魔了。你也不要认为你修得很好，凡夫会有我执，知道吗？你看我听到的是人间没有听到的经，其实你根本不知道那是鬼啊。我可以告诉你，现在东南亚很多这样很多的这样的，被人家下降头的，或是呢动不动就听到声音的，其实这都是你过去的恶业。还有人会说，哎呀师父，晚上我不能诵地藏经，有些师父说诵地藏经跟鬼打交道，那鬼会越来越多。你听这样对吗？那这样谁敢诵地藏经啊？这叫邪见，会让很多人断了修地藏法门。地藏经念呢，是因为地藏菩萨的加持，的确会感动幽冥界众生。但是你要想，你听了经，你要知道众生也有佛性，你要生大悲心，不会说哎呀我念了地藏经会带他的业啊。那谁要带他的业的话，那我问你，假如真的能带他的业的话，观世音菩萨不就带了我们的业吗？所以有很多的佛教徒的见解是不太正确的。我念地藏经就从来没看到鬼。地藏经呢，你会做噩梦，你刚开始会梦恶业，刀山剑树油锅死人，或是呢尸人，被幽冥界众生追杀，这是你的业，不是外面有个鬼来追你，没有，是你心中有很多鬼。什么鬼呢？小气鬼、吝啬鬼、酒鬼、色鬼，你心中的最多鬼啊，你那个是要忏除业障，继续念。念完以后呢，那善根会发露，你可能会梦到莲花、太阳、月亮、出家人、师父或寺庙，也不要执着。这只是说明佛讲的经啊，是真的有的。你继续念，到最后善的也没有，了的都没有，圣人是无梦的，所以最后连梦都了不可得。可是假如你不听经闻法，你念一念你就中断了，那多可惜呀！好，师父，礼佛为何要点香？点香是一个恭敬啊，因为我们凡夫没有福报，所以礼佛的时候点香，香有前塔婆神，第一个是你的恭敬，第二你点香的时候也是一个供养，第三当你点香的时候，前塔婆神会听到你的祈愿，他是天龙八部可以听得到你的祈愿，那当然佛菩萨他也听到你的祈愿。第二个，捕鱼为业的人如何呢？在工作啊，捕鱼为业的人很难。第一个，你要叫他改行业，他一定跟你说，哎，不用改了，还是赚
捕鱼啊是最赚钱的，可是你要告诉他，假如你捕了很多鱼，你杀了很多生，你赚的钱啊却比不上你花的医药费来多，这个有时候是他的业力。但是捕鱼的人你也可以劝他念佛，为什么？念佛念咒，因为他今生已经为业所转，所以他一定要捕鱼为生，所以当他来生投胎的时候，因为他今生有念佛，来生会改变。第三，在工作上需要繁殖，观赏鱼狗猫畜生等，把新生命带到世间是否有所不好？答案不会不好，在你的动机。第四个，制造战争用的武器有罪吗？有，罪过很大，那比杀生罪还罪重。下面一个，师父请问，过午不食，我们吃的东西是否也要念供养佛、供养法、供养僧？很好，假如南传佛教的话，晚上是过午不食，所以他不供佛。在南传跟大乘持戒的道场，注意供佛是从早上到中午十一点，有些到十一点半，每个国家时间不同，现在最低到十二点，这是指持戒的道场。所以一般持着供佛，大部分呢持戒的道场供，供到中午他就收起来的。可是我现在反问你各位，下午有没有佛？哎，回答我，有没有佛？啊，还不错，你们佛法基础还不错。你不会跟我讲下午晚上没有佛的话，我会当场晕倒。下午当然也有佛啊，所以听好，大乘以及金刚乘，他们喇嘛晚上还是供养佛，是无所不在的，无处不在的。所以，但是假如你在持过午不食戒的时候，晚上你就不用供养。你可以念愿断一切恶，愿修一切善，誓度一切众生。前几天讲我为什么要讲供养，是因为我们凡夫要布施波罗蜜，我们凡夫就是没有福报，从早到晚随顺我们三餐的习气，就是拿你吃饭的时候要来供养，这样子你才不会跟一般畜生一样。畜生你看他狗看到骨头他就吃了，你有没有看过狗吃骨头之前先合掌供养佛、供养法、供养僧的？没有，这就差别，畜生跟人是不一样的。我们来人间听到佛法，就是我们有累积我们的福德资粮，所以供养佛、供养法、供养僧是最主要，是你升起供养的心意。其实假如你持过午不食的话，晚上那你就不要念，你念愿断一切恶，愿修一切善，誓度一切众生，这是菩萨戒的，非常好。那大乘有些不是严格持戒的道场，晚上有过午不食，他有吃面，一样你可以供养。西藏的人呢，是拿到什么的时候任何都供养的。我跟西藏喇嘛在一起，他们晚上吃东西是肉的，是荤食，他们一样供养佛、供养法、供养僧的，但他们观想化为空性。师父，如果我们愿念月藏吉祥经发愿文，是否要回向？错，念那个时候就是发愿与回向。听好，回向不是指单独做另外一个动作，而是我心中想，我今天所有的功德，然后普施给一切的众生。那你要观想的话，你就观想释迦牟尼佛在前面放光，然后当你唱月藏吉祥经的时候，你嘴巴虔诚的心也吐出金色的光，照一切的世界，照一切的众物，到一切的众生，这个叫做观想与就发愿与回向。所以发愿与回向不是说有个特别的什么东西什么东东，不是，而是你心中要了解那个道理，而真是升起那个愿心。师父，上次听到你的送行曲非常感动，请问师父可不可以在最后一天也唱一次呢？对不起，这个不是歌唱晚会，我没办法唱送行曲呢，是在双林寺的时候讲马尔巴送给密勒日巴的送行曲，将来我会进录音室录音，然后呢上网商业金色，那你呢每天24小时都可以听送行曲，好不好？满你的愿。我没有办法在这里唱，很抱歉，因为这个讲座有我的 进度，我也会满你的愿。师父，如有一个师父来新加坡做一个礼拜，我没有每天买早餐、午餐、晚餐给他，有没有罪？没有这么严重吧？
师父来，你欢喜供养他，你能够做得到就做得到，你做不到，你很简单啊，你可以用其他的方式，你没有罪，没有人说你有罪，没有这么可怕的。第二个，出家人可不可以住在信徒的家，还是他们一定要住在寺庙或是 Buddhist Dharma Center？ 好，这个问题问得很好。简单的说，在戒律里面规定呢，在家人跟出家人要有距离，因为你出了家，你要远离世俗的染污。最大的染污是什么？金钱的染污跟感情的染污。但是现在有很多人跟师父的缘很好，这个是很好，但是先要注意你的心是清净的。出家众出去弘法，然后住居士家，以声闻律来讲，最多只能住三天，而且不能在同一个房间。就算在同一个房间，好，也最多是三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出家众也是凡夫。假如出家众凡夫给在家居士看，这个在家居士若没有正信佛弟子，他会觉得，哼，这个师父也擤鼻涕，哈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那个袜子乱乱丢，那他就会升起不恭敬的心。所以佛制为了保护在家居士的恭敬心跟虔诚心，所以在家出家最好还是分开，不得已住的时候不可以超过三天。至于一个出家人出去的话，最好先住寺庙或 Dharma Center。 但是现在，老实说， Frankly 或 Honestly， 也就坦白的说或真实的说，因为很多中心都有它的风格，古来丛林里面是这样，举双林寺它是丛林规格，他是什么？住这个寺庙有他的常住众，他有常住众是住在一起的，像当兵一样，他有通铺。另外一个叫云水丹，就是来住一天或两天、三天，最多呢是住七天，七天完你就要离开。那来来去去的呢都可以。可是古来这个丛林制度很好的传统呢，现在很多的寺庙因为它的空间很小，就没有办法提供这样的服务。所以我觉得在家居士欢喜亲近师父是很好，但是你要有距离，要有恭敬心。那万一出去朝圣，那当然就没有办法，但是要坚守。像我去朝圣的时候，各位，我没有徒弟的，对不起，我是孤家寡人一个，就是我。所以我出去的时候呢，你知道为了节省钱都是两个人一间，那我一定是选男众居士跟我一起住，而且他是跟我有缘的，不然呢，跟我住一住呢，本来有恭敬心的，最后没有恭敬心，那就很可惜了。但是跟我住的人好像都特别欢喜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大概有缘吧。所以第三个，念 Om Mani Padme Hum 跟观音菩萨一样吗？答案是一样的，一个是藏传的咒语，一个是中国的佛号，功德是一样的。师父如果现在不方便，到老时又想出家，到时又碰到身体很多病痛，行动不方便，请问还有出家资格吗？我看你不是出家，这叫搬家。我是很讲真诚的嘛，出家不是这样的，出家是出烦恼的家，你要先问你为什么出家，对不对？我在大悲中心应该讲过《华严经》进行品，有一品里面讲到若遇众生当愿出家，请你去上网听这一段经文。出家要考虑十个条件，你为什么要出家？你的动机要清净。像你刚才讨论的都不是重点，没有出家也会老啊，没有出家也会病痛啊，没有出家也会行动不方便，所以我才说你是搬家。出家不是这样，出家是你想象，我真的觉得轮回很苦，我想全部的精神体命，我要学习佛法，我要利益众生，这个才是清净的出家的动机。第二个，出了家以后你用什么能力才华去帮助众生，要看你自己，每个人不一样。有人做慈善事业，有人做寺庙的管理，像我个人，我是老师，当然我是做佛学院的老师啊。我后来发心做讲经的法师，其他的部门我也去学习。好，这里我想你很关心的就是僧团会接受吗？答案说，注意听，佛在世的时候允许60岁以前可以出家，可是现在很多东南亚包含台湾很多的寺庙是不允许的。为什么？你60岁来的时候，第一个早晚课你就没办法跟大家，这么早你就觉得很累，
那要随众吃饭，你又觉得动作很慢，你自己会生烦恼，别人也会生烦恼。所以你要想，什么叫新出家？应该是学习正法，精进修持，还有修福修慧，这是不管你光头不光头都要修的这三个重点，这才叫莲花出污泥而不染，新出家。至于你很想身出家，那要发愿求佛菩萨，当你的因缘成熟的时候，你自然会跟山团很有缘。还有些莲友可能是在家居士啊，就已经做了很多义工，跟寺庙很有缘，想老的时候或许这师父会对我好一点，留一个房间给我吧，不要打这个妄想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僧团呢规定呢年龄越来越浅，甚至我可以告诉你真话，45岁出家以后都很难。因为一个人啊，从出生受教育啊，然后工作，到了40岁或45岁，你的个性是固定的，你到了寺庙里人家要磨你啊，很难，你会生烦恼的。当然你不要跟我抬杠说禅宗有赵州80又行脚，但是人家是生生世世修的。香港有个谭虚老法师是中年出家，但是你还没有出家之前，你知道呢，八载寒窗读楞严啊，他8年都在念楞严经啊，那是他放不下他的老婆，他要尽着他的世间呢做老公的责任啊。所以出家啊，是要累积很多福德之粮的。最后你出家，你要想你跟哪个僧团，你修哪个法门，你跟师父有没有缘，你跟同参道友有没有缘，否则你出了家你会很苦恼的。注意听我多说几句，现在很多人想出家，可是没有搞清楚状况，出了家在僧团里待不住，就出去流浪了，接下来完了怎么办？出家也很苦，还俗也很苦，就在这边到处流浪，那夹在中间是更苦。那我觉得你不如还俗好了，还俗做一个好好的在家居士，修学佛法会比较好。好，所以请你听《华严经进行品》，在讲到当愿众生出家那一段，我有讲详细的资料。下面一个问题，在家居士正在闭关，假如要冲凉或方便，可以使用门外的厕所吗？因为政府主屋里面没有主人厕所。可以啊，闭关可以。师父，再回答一个问题就好，时间差不多。请问您星期天到星期一16到17有空吗？我们是群大专生，想为师父带路到去参观。好，我私底下再打电话给你。16、17好像我都被排满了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事实上呢，我会谢谢你的好意，我会单独跟你联络。事实上，我跟你讲，我已经被排满，排到明年的年底了。